新闻头起先来看，风台外围环流含东北季风加做伙，北部含东北部雨势落甲正粗。北台湾7个县市拢发布大水福特报。那嘉南河水位嘛一直涨悬，这燕山也启动今年头一届挂水分流。雨水速度在台北市的正大校园，因为大水河行水校园的路正做小河，学生艰难撩水行回宿舍。因为还佫一个住伫新北市中和区行南路一段网友，伫社会媒体表示，厝内底一楼淹水已经淹到骹棒，实在有够罕苦。因为台北市大东区长吉街8月早起团出路树，好亲像被堪哩连一大雨倒落去，高底还一台停伫路边的车，好佳在无情愿伤亡。气象署表示，受风程风台外围环流甲东北季风强烈影响，北部甲东半部落雨较明显，其中新北、石碇啊落雨上济，累计雨量超过338毫米。从昨天累积到目前最明显的地方就是出现在台北市跟新北市这两个地方。那最多是在新北市石碇区，已经累积到338.5毫米那台北市部分地方，像南港也是有来到300毫米以上的降雨气象署早起发布大水雨特报，为8月到8日暗时针对台北市发布超大水雨警戒，嘉南北海岸、新北甲桃园市发布大水雨警戒，新竹县、南势甲绿岛是发布大雨警戒。气象专家提醒，到8三进前，IC 级劣质雨量造成的灾害。这种雨会有致灾，至少这个坍方落石土石流这个在山区的地方都很容易发生。那在平地的话，这个排水比较差的地方，偶尔就会有积水的现象。因为嘉南河水头水位一直涨起来，燕山啊8日透早1点45分已经启动今年第一摆分洪。气象署也伫中昼12点启动较大规模或者是较剧的大水雨事件加强作业。下晡3点半会举行记者会来说明，佮提醒民众8三进前爱水底沿时强降雨加强阵风，各家所在爱细致积淹水全区爱严防防拦，泸州土石流加溪水暴动。记者综合报道。